宋总，你好。宋总，我是林乔，我们好久不见了。林乔，你好。我还以为你把我忘了。 总，是米歇尔的电话。米歇尔说那幅画已经涨到200万了。是不是有人在跟我抢？米歇尔说有个买家在不停的举牌，看来是志在必得。他说那幅画现在价格有些离谱，问您还要不要继续举牌，继续把画买下来？我有说要停吗？没有。我最恨别人跟我抢东西，不管多少钱，这幅画我要定。 宋总，你现在还好吗？很好。我只是想跟你说，之前的事情，很对不起。天冷，爸妈去买瓶水好不好？妈，听话，快去。 你儿子很可爱。宋总，我们还是朋友吧。我知道当时苏琪对你做的很过分，本来一切都跟你没关系，都是我一个人的问题。都已经过去了。 就不要再提了。哦，对了，周末张望他们给我办了一个接风 party， 你也要过来，我们大家一块聚一聚，很怀念当时读书的感觉。我可能没时间。我刚从美国回来，很想念大家。 哦，对了，你的电话号码还没换吗？到时候我把地址发给你，一定要来啊！妈，你怎么了？你的水？没什么。妈，看那叔父好帅啊！你肚子疼不疼啊？不疼啊。 真的？嗯。
哥，真棒！林乔，过来一下，走了。给我。过去看看。加油！哎，宋总，我告诉你个秘密，什么呀？我跟林乔恋爱了。加油，林乔！怎么，你不恭喜我吗？恭喜！妈，是不是和那个宋冬野很久了呀？是啊。叔叔吗？没有。爸，我不想说话，我好累啊。林大医生，怎么回来了也没告诉我一声啊？怎么是你啊？怎么，不欢迎我？刚才林叔叔一直夸奖你呢。看来这次很成功，你终于证明了自己。我不需要跟他证明什么。林乔，你们终究是父子，我觉得。苏琪，我们谈点别的吧。好。我们这么多年都没见了，你还走吗？不走了，这次回来就是帮家里接手集团企业的。林叔叔的确很需要你的帮忙。对了，有空你去我家坐坐吧，我妈也很挂念你的。好。苏琪，我们结婚吧。林乔，你刚才说什么？我说。我们结婚吧，这不一直都是你想要的吗？半年之后，我们就结婚，我会给你一场风风光光的婚礼。林乔。在干什么呢？我不是小朋友，我是男子汉。男子汉，来。叔叔问你啊，妈妈呢？叔叔，我逃学来医院玩，怎么可能带我妈妈来呢？你逃学啊？叔叔告诉你啊，逃学不好，以后要好好上学，听见没？来，跟叔叔去那边坐一会儿，叔叔问你几个问题，走。来，叔叔问你啊，你是跟你妈妈姓呢，还是跟你爸爸姓啊？我是我妈的儿子，当然和我妈妈姓了，我没有爸爸。那你今年几岁了呀？那你要先回答我一个问题，然后我再告诉你。好，你问吧。你和我妈以前是不是一对？我跟你妈妈原来不是一对啊。那你就不是我爸爸啦。叔叔回答完你的问题了，那你是不是现在可以跟叔叔说你今年几岁了？我今年六岁，我叫严朗。六岁？你告诉叔叔，你妈妈现在在哪儿？上班去了。严朗，你准备干嘛去啊？我去上学。没事吧？
没事。哎，干嘛？看，他们俩吗？对呀，他们俩什么情况？有点东西，我多喝了几杯，你们也喝了几杯。是啊，今天高兴。一睁眼，我们就要到出去实习了，好快。是啊，就要各奔东西了。你要好好的，跟苏琪也要好好的。别跟我提苏琪，我跟苏琪都已经分手了。今天这么重要的聚会他都不来，我跟他彻底没关系了。没事吧？没事。我送你回家吧，我有伞。哇！嗯，我跟你说，这明天肯定要告诉苏琪。是啊，是个大新闻，对不对？结婚了，我还是不要见面了。是不是苏琪告诉你的？是谁告诉我的都不重要。可是宋总，我真的有件很重要的事情，我们必须要见面的。你就电话里说吧。好，宋总。严朗是不是我的儿子？什么？严朗是不是我林乔的儿子？你是不是疯了？严朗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来坐坐坐坐坐，大家坐。好久不见，来坐坐坐坐坐，大家坐。自信点。来，你好，你好，好久不见。来，往里坐。一会儿过去啊，来了。过去丽丽，宋总。怎么样，宋总今天惊人吧？宋总，你今天真的很漂亮。谢谢。我有礼物送给你。好，谢谢。来，给我。宋宋也有礼物送给你。嗯，对。谢谢。那为了表示感谢，你做主人的是不是该请宋宋喝杯酒啊？苏大小姐不会介意吧？去吧。去吧。
哎，苏琪，你这皮草真好看，哪儿买的？我这是别人送的，你这也很漂亮。我这是假的，我这……哎，宋总，我想问你件事儿。什么事儿？之前我们在电话里讲过元朗的事儿。还是原来那么漂亮。谢谢。坐吧，没事，一会儿闺女给你喝酒啊。走。哎，苏大小姐来的正好，有话跟你说。你们聊，你们聊，我去找我老同学啊。好好好，人家花前月下的，你就不要去打扰了。我去找我的未婚夫。未婚夫怎么啦？你们又没结婚，大家都还是有机会的。明乔，你想错了。我不会弄错的，你跟我说实话好吗，宋总？明乔，又来了一些同学，你赶紧去招待一下吧。宋总，你等我一会儿，我一会儿就过来。宋宋，今天穿的真漂亮，都是月月安排的。我猜也是。来，宋宋，我想问你。我们之前说的话还算话吗？嗯。那，你今天晚上会跟林乔说清楚，也划清界限吗？会的。真的吗？一定会。那我相信你了，你只要让林乔死心，那个宠物店就是你的。苏琪，宠物店我不会要的。林乔我也不会要，我也不想搅在你们中间。以前发生了很多不该发生的事儿，现在我的生活很平静，我也不希望被打扰，所以你不用担心我。宋宋，谢谢你。不用谢我。那你准备怎么做？跟他说清楚吧。但是，按照林乔的这脾气，这些还不够。我有个主意。什么主意？啊，你先跟老同学聊着啊，我一会儿过来。好。说什么了？没什么。真的？嗯。我跟你说，你可别犯傻啊！这个女人可不简单，你小心中了她的圈套。哎，林乔，想我们家宋宋了？我很识趣的。宋宋，我闪一边去了啊！你们好好聊。嗯。你说吧，严朗到底是不是我的儿子？不是。宋宋，你别骗我了，我已经算过时间了，严朗肯定是我的儿子。不是。宋宋，林乔，你别太自以为是了，严朗不是你儿子，天下除了你。没有别的男人了吗？严朗是我跟别人的孩子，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宋宋，你怎么了？我没怎么，我就是告诉你，我当初就是跟你逢场作戏，我根本就不喜欢你，别以为所有人都喜欢你。宋宋，你喝多了。
这么多啊？可不能再喝了啊！那个，我是让你来高兴的，可不是灌自己酒的，喝多了难受啊。我高兴。哎呦，你别喝，林乔。我要是你，我早就把那女孩追到手了。如果有一个人像她这样都肯陪我去死，那我肯定幸福死了。你要错过这样的女孩，会遭天谴的。我其实也是这么想的，可是她从来没有跟我说过有没有喜欢我。我真的是搞不懂。林乔。我要是他，我就一巴掌把你拍死。你这杨墨水喝多了吧？还是做你的大少爷做傻了？人家一个女孩子，你还要让她说什么呀？再多的甜言蜜语都比不过一个简单的行动，这一点儿你林大少爷不会看不懂吧？你怎么了？受什么刺激了？我才走一会儿，你怎么成这样了？没有啊。就是想喝。林乔，你是谁呀？啊，好你个林乔，这个花心大萝卜，你等着，我去收拾。新欢呐，林乔，你可以呀。叶叶，你说什么呢？小姑娘，你眼睛可得放亮一点，这个男人可不怎么靠谱。叶叶，你误会了。误会什么了？我们家宋宋为了你都快把自己灌多了，你还好意思在这跟别人调情？我告诉你，林乔，你要不然就好好追我们宋宋。要不然你就在他面前永远的消失，别在他面前晃来晃去的，还跟别人勾勾搭搭。小姑娘，这个男人呢可是出了名的少女杀手，坑害了不少风华正茂的女孩子，跟他走太近可没什么好果子吃。月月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的中学同学，他叫吴世军，英文名叫瑞贝卡。今天我来酒吧喝酒，人家正好在酒吧工作，人家男朋友是酒吧的 DJ。 你真的误会了，你在乱说什么啊？之前认识。哎，认识怎么了？认识也不能把我们宋宋一个人在那喝闷。人呢？他不会去吐了吧？林乔，我好像看到他一个人往外跑了。好。宋宋。宋宋。这么多酒，我们都在找你，你让我们很担心，你知道吗？聪聪，聪聪，一个人往前走，经过每个路口，忘记了一开始那个以后，也许我还是不懂，你不回头，我的玫瑰不在。的手，两个人手牵手，最后还是放手。我不懂离开了是什么，衣橱里没你的衣服，我不知多久，左手边只剩你。
知道我喜欢你，你别走吧。非常感谢苏夫人和苏琪对本基金会的大力支持和捐赠，所以作为礼尚往来，我也有礼物要回赠他们。这个是我们林家的祖传之宝，我的父亲呢传给了我的妻子，今天在这里我把它赠送给苏琪小姐。这个林叔叔，传家之宝不是该传给儿媳妇的吗？怎么传给你？不过今天赚点钱，这边请。各位，我们家的镯子不是一个，是一对儿。我手上的这只镯子呢，就是我当年爷爷送给我姑姑的。我非常感谢我姑姑，我姑姑让我大胆去追求我喜欢的人和事儿。所以今晚我做了一个重要的决定。严嵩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爸，客人们都走了，你为什么把我妈的镯子送给苏琪？我有必要跟你解释吗？那你刚才也看到了，我已经向严嵩求了婚，而且严嵩也同意了我的求婚。我老了，这里的一切还有林氏集团将来都是你的，你要对自己负责任。爸，那严嵩呢？他或许可以成为你的妻子，但是要想成为我们林家的媳妇，可还要努力。玩失踪都快急死人了，回家看看，要是没有的话就报警吧。哎，我说要不然你还想想到底谁有可能带走严朗。你说林乔不是他爸，那是不是他亲爸爸回来了？有没有可能？金波叔叔，丑妈妈现在没回来，我带你去看我的秘密基地吧。好。哎妈，严朗，严朗，臭小子，你跑哪儿去了？小祖宗，你跑哪儿去了？都急死你妈了！我去学校参加亲子日了呀。谁带你去的？说是你爸。是秦牧叔叔。你这个人到底想干什么呀？我跟你说，你赶紧走啊！我男朋友马上就来了，他会空手道十八段，你死定了。妈，不要被秦牧叔叔这么凶。是你没时间陪我，然后别的小朋友都有爸爸妈妈陪他们去参加亲子日，而我就没有。然后我逃课了，是秦牧叔叔把我送到学校的。现在全班人都知道我有一个帅气能干的爸爸了。燕朗，
你有妈妈就够了，妈妈会永远陪着你的。可是我很想要一个爸爸。走了，我们先回家。怎么又是你啊？我不是跟你说过严嵩不是你要找的人吗？林医生，严嵩是我太太，严朗是我的儿子，我来找他们好像跟你没什么关系。是这样的吗？不是。听到了吗？严嵩，我知道是我对不起你，但是你不能否认严朗是我儿子这个事实啊。你开什么玩笑？我才是严朗的爸爸。严朗，喜欢哪一个当你的爸爸？我告诉你们，你们俩谁都不是严朗的爸爸。走了，回家。严朗，你在干嘛呢？我没干嘛。赶快做作业，做完了吃饭。我说你小子大半夜把我拉过来干嘛呀？喝西北风啊？这么有情调。我找你来，肯定是有事跟你商量。我就知道你小子一回来啊，我准备削顶。说吧，什么事？我想要回我的儿子。你儿子？你什么时候有个儿子了？你就是严嵩的孩子严朗。你等等，你等等。严嵩的孩子严朗是你儿子？你没病吧，大哥？一定不会错的，严朗就是我的儿子，而且让孩子现在跟着我，总比跟着严嵩好。那你考虑过严嵩的感受吗？丽媛，严嵩跟严朗在吗？你来干嘛？我来给严朗买礼物。这么多？哇，就是多，这谁招架得住啊？哇，那么多好玩的！哎，别动，严朗。人家的糖衣炮弹可比你厉害多了。什么意思？林乔买了一大堆玩具，就为了讨好严朗。你就光会做点饭，好像不太够。你这是要做什么呀？我就是想尽一个父亲的责任。哇！你。你把东西拿走吧，我们不需要。严嵩，我就想要照顾好严朗，让严朗过上更好的生活。他现在过得挺好的。严朗现在还小，他理应该享受到我给他的生活环境。我是他的妈妈，我有权利选择我自己儿子的生活方式。那我这个作为父亲呢，也有权给我的孩子提供更好的生活环境。
你不是他的父亲。那谁是他的父亲？这个你不需要知道。我有权知道。反正不是你。严嵩，我知道你现在很恨我，讨厌我，可是这些现在对于我来说都无所谓的。如果严朗是我的孩子，我一定会要回他，因为你给不了他的东西，我都可以给他。你可以走了吗？如果你再这么无理取闹的话，我就要报警了。你这么多年照顾严朗辛苦了，你开个价吧。什么意思啊？你把我想成什么了？把严朗想成什么了？我告诉你，就算我再穷，我也不会卖我自己的儿子的。打扰一下，嫂嫂，我有话跟你说。这一会儿啊，你干嘛呀？干什么呀？深呼吸。哎呀，我冷静什么冷静？你觉得我现在能冷静吗？哎呀，宋宋，现在有两个男人争着帮你照顾严朗，哇塞，多好的事儿啊！哥我早乐疯了。他是要跟我争着养严朗吗？他是要把严朗抢走？你没看出来啊？那秦墨呢？他要的可只是你啊。哎呀，二小姐，你看清楚了，一个是来路不明的是记者，一个是马上结婚的富二代，你觉得我应该高兴吗？如果你真觉得我应该高兴的话，那咱俩的友谊也该到头了。那你的爱情就要开始了。你在这里干什么？秦牧叔叔是来给我们做饭的。燕朗，记不记得我跟你说过，你不能随便拿别人的东西的。别人的东西是不能乱拿，但这些东西是我给的，我不是什么别人，总比一个像你这样来路不明的人好吧。燕朗，我跟林叔叔还有事情要聊，要不您先回自己房间好不好？林医生，你确定严朗就是你的儿子？我确定啊。你能证明吗？我好像不需要给你什么证明吧。如果你证明不了严朗是你的儿子的话，那么严肃是有权让你离开这里的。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这么说？我可以给他们更好的条件，你可以吗？美好的生活不是物质堆积起来的，你除了钱以外你还有什么？这好像是连物质条件都无法满足的人才会说出来的话吧。你们俩说完了吗？宋总，我们可以聊一聊吗？秦墨怎么会在你家？我没必要告诉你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不说秦墨，我们说说严朗。我不想再跟你谈严朗的事情，他跟你没关系。你说没关系就没关系啊。好，我同意你去做亲子鉴定，让你彻底死心，行了吗？你能想通，我真的很高兴。我有别的选择吗？
秦先生，你也走吧。叶素，我有点累了，抱歉，也请你离开吧。你还好吧？曾相爱的光阴，全世界只有两个人，为何一个转身就能变成陌路人？藏在我回忆里的那个人，愿你现在过得幸福安稳。若再相遇人海黄昏，你是否还记得我的眼神？藏在我回忆里的那个人，有你我的青春才算完整。感谢曾经你的认真，让我知道爱一个人会奋不顾身。决定了。决定什么了？我决定听秦牧叔叔的话，把林乔叔叔送给我的玩具都还给他。我只有妈妈的擎天柱就好了。燕郎，我答应你，以后一定能给你买更好的，好吗？燕郎真乖。爸，你找我什么事儿啊？你把我干什么？我怎么了？你这个混账东西！你想瞒我多久？你是不是又和那个姓严的女的牵扯不清了？对，我是找严肃，我找严肃要解决一些事情。怎么了？解决？你有这个能力解决吗？爸，你要如果想找我吵架的话，我没空。现在吵架总比你把那个女人的孩子带回家来当自己儿子养要好。谁告诉你的？怎么，我要是不知道你还打算一辈子瞒着我吗？我没准备瞒着你，我本来是想做完亲子鉴定之后再把严朗带回家的。 No， 就算你证明是你自己的亲儿子，我也不允许你把他带回家来。为什么呀？爸，我们家没有这种来路不明的孩子，我也没有这种没名没分的孙子。爸，严朗可是你的亲孙子呀！不许说，我不会同意的。爸，我不管你现在同意不同意，如果严朗是我的儿子，我就一定让他回到林家。怎么是你啊？我特意来等你的呀。你想瞒我多久？你有什么目的啊？林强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是不是你把严朗的事儿告诉我爸了？不是我。再说，知道这件事情的人也不止我一个。最好不是你。是不是因为严朗的事情跟林叔叔吵架了呀？我爸不同意我把严朗接回家。那怎么办啊？林叔叔
会不会很生气啊？你想要跟我说什么呀，苏琪？你要如果支持我把严朗接回家的话，其他的一切就不需要你操心了。那如果你觉得我爸可以阻止我的话，我现在明确地告诉你，不可能。明强，别气了，别气了，是我不对，我不应该提这些。对了，我今天特意来是约你吃晚饭的，听说啊新开了家餐厅不错，晚上我们去试试好吧？苏总，张医师来了。嗯。苏小姐，您找我。DNA 的亲子鉴定准确率有多少？至少在99.97%以上。那也就是说，几乎100%。基本是这样。那怎样可以让检验报告显示的毫无血缘关系呢？只要不是亲生的，那检验结果出来以后，肯定是没有血缘关系了。我的意思是，有没有什么办法可以让两个人的检验结果出来之后显示100%不是父子关系呢？坐，张医生。如果确实没有血缘关系，那检测结果必须100%不是父子。苏小姐，你们这个是要林乔过两天带严朗去您那里做 DNA 的亲子鉴定。那您的意思是？我的意思是，不管他们是不是亲生父子，我都希望这份检验报告出来显示他们毫无血缘关系。哦，刚巧我听说您的医院里有一位主任退休不久，那个位置正在空着。如果事情能够顺利的办成，我会让我母亲跟院长打个招呼，推荐一下张医师。不好意思，苏小姐，这件事情我不能帮你。妈，你看我画的怎么样？我看看。嗯，真棒，有进步。什么呀？明明是有很大的进步，好不好？你应该好好的夸夸我。是有很大的进步，棒极了。谢谢妈妈。严朗，我有一件事情想跟你说。来，过来，坐这。什么事儿？我答应你，林乔叔叔，让你跟他去做一次亲子鉴定。妈，我听周月同学说，亲子鉴定是来证明林乔叔叔是不是我爸爸的。那你会不会怪我呀？妈，我有一个问题。问吧。你是不是喜欢林乔叔叔呀？你是不是不喜欢林乔叔叔？我确实是不喜欢林乔叔叔，我喜欢秦墨叔叔。两位请慢用。谢谢。来，我们尝一尝这家的手艺。听说厨师是个地道的法国人，味道也很不错。我相信你一定喜欢的。林乔，我想问你一件事情。问吧。如果，我是说如果，严朗证实了是你的儿子，你和严颂会怎么样啊？能怎么样呢？我只是想要回我的儿子严朗，并不是严颂啊。无论发生什么吗？严颂怎么想我不关心，我爸怎么想我也不关心，只是严朗是我的儿子，他必须要回到我的身边。还有，
我觉得你现在说来说去，我觉得唯一最担心的反而是我跟严嵩之间的关系。我现在就让你明白，苏浅，你是我的未婚妻，我不会因为严朗的事情而去破坏我们俩之间的关系。但是我希望我将来的妻子能够接受我的儿子。林乔，我爱你，我就会接受你的一切，也包括你的儿子，我会做到的。要不要进去坐一会儿？我妈还说好久没见你了，我们什么时候一起吃饭呢？今天就算了吧，很晚了，回去还有些事情要处理，改天叫着阿姨我们一起吃饭。好，她一定会很开心的。林乔，答应我，这一次一定不会离开我。明天就要做亲子鉴定了，有些事情我想跟你说清楚。只要你承认严朗是我的儿子，我还是那句话，明天的检测我们可以不去的。然后呢？什么然后？你从我身边把严朗抢走，让我跟严朗分开，是吗？你就不觉得这样做有点自私吗？我给严朗更好的生活，更好的教育，让他有更多的选择，这有错吗？他不是你的孩子，你这样做我阻止不了。为了让你死心，我已经同意你的要求了。但是林乔，你就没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哪怕就一点点。有，我有考虑过。但这改变不了什么。青木叔叔，你在想什么呀？我们进去了。严朗，这几年妈妈是不是过得很辛苦啊？妈妈都是一个人把我带大的。那妈妈怎么不给严朗找个爸爸呢？我妈说等我长大了再找男朋友，不过现在好了，秦梦叔叔你来了，等咱们做完亲子鉴定，我就有爸爸了，我妈就有男朋友了。我们去动物园吧。那怎么不去做亲子鉴定了吗？不去了。好，你放心，严冷跟了我之后，我会给你一大笔钱，让你过更好的生活。这就是你心里的想法，算是施舍吗？宋总，那你还想要什么？我只想要我儿子，他不是你的孩子，我也不是你想象中可以为了钱出卖一切的人。做完亲子鉴定以后，请你不要再来打扰我的生活。明天你会带着杨冉来吗？喂，喂，宋总，今天我们约好的日子你没忘吧？没忘。
那你今天一定会带严朗过来吧？我既然答应你了，就肯定会去的。我们马上就要出门了。好。资料都准备好了吗？我不管过程，我只要结果。真的没问题吧？我以为你不太喜欢严嵩。可我喜欢你。其实我跟严嵩也是这么多年的朋友，无论以前发生过什么事，那都是过去的事了。你能这么想，我真的很高兴。我答应过你了，无论发生什么事，我都会和你一起承担。宋总，宋总，我叫你怎么不理我？我没有必要刻意寒暄吧。欧阳总裁，你真的不和我们一起吃饭了吗？啊，不了，公司还有些事，我必须马上赶回去。哦，那我就不强留了啊。真的很感谢欧阳总裁和居易捐赠了这套设备给我们中心呐，它使得我们检测水平提升了一大截，也赶上了国外同行的水平。你办了一件大好事啊。这是应该的。其实居易一直在找机会回馈社会。这其实也是贵医院给了我们一次机会。是，那就谢谢欧阳总裁了。您的检测报告呢，我会很快送到您的办公室。您是有幸第一个使用这套设备的人呢。谢谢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好像是个熟人。那你要不要过去打招呼啊？不用了。苏总，林医生，怎么了？有急事。我去去，一会儿就过来。真是你的，不用抱那么紧，还是你的。哎，等会儿检验报告出来还不知。林乔，严朗，谁先来？阿姨，我先来，我叫严朗。张嘴。好了吗？月月，走了。我不能走，我得看着苏琪。我走，我走了。你老实点啊！
说你别不爱听啊。如果这个结果出来了，他俩真是父子，你咋办？我都说过多少次了，不可能。你啥时候才能明白啊？有那个苏琪在，什么都有可能。好，那我就带着严朗走，行了吗？啊？宋总，或者说结果一会儿就出来。结果出来了，某些人一会儿不要哭得很伤心啊。如果父子团圆的话，父母两个人共同抚养孩子，那也才是天经地义的。月月，别说了。没事儿，月月就是这样的脾气。我和林乔已经说好了，如果严朗是林乔的孩子，我和林乔会一起照顾他。想得美。报告结果出来了。什么结果？你快说呗。按照规定，我只能将报告交给本人林乔。严朗，我是严朗家的。哎，你不看啊？恭喜你，你找到爸爸了。严朗，以后你就要叫我爸爸了。你不是我爸爸。严朗，不可能，这不可能。苏总，林医生，怎么了？有急事。为什么这么小事都做不好？你是在敷衍我呢？苏总，我不敢。找个样本有这么难吗？你是想气死我吗？苏总，这种事不要跟我解释。如果这件事你办不好的话，我就辞了你。严朗，你打电话叫我过来，怎么了？怎么哭了？吉木叔叔，林乔叔叔要把我从妈妈身边抢走，你要帮帮我。严朗，别着急啊，发生什么事你慢慢的告诉我啊。那该怎么办呢？吉木叔叔，你快告诉我现在该怎么办呢？妈妈有什么反应啊？我不知道，我听到这个坏消息我就跑出来了。不过我知道妈妈一定不愿意让我跟林乔叔叔走的。如果妈妈跟林乔叔叔一起照顾你，你会开心吗？不会的，林乔叔叔不会跟妈妈在一起的。吉木叔叔，我好怕，你能不能不让我离开妈妈？严朗不用担心啊，我会想办法，一定让严朗继续留在妈妈身边的。真的吗？啊。怎么了，叔叔？你答应我的事情一定要做到。放心吧，我答应过你的事，我会做到的。哎，请问一下，有没有看到这么大的小男孩，头发卷卷的，背一个书包？月月阿姨找你呢，快点去吧。快。哎，请问一下护士，有没有看到这么大的小男孩，头发卷卷的？严朗，小鬼跑哪儿去了？吓死我了！行了，回去吧，啊。宋总，
乔，这报告是错的，一定是错的。你跟严朗再重新做一次。宋总，你先冷静一下。你相信我，严朗他不是你儿子，这报告是假的。宋总，这报告是不会出错的。你是不是有什么苦衷啊？没有，我就是拜托你跟严朗再重新做一次。着急啊，有你妈在，有周月月在，要急是大人先急啊。妈，我不想让林乔叔叔帮我带走。可是你不想也没用啊，科学证明你们两个就是父子。我妈妈不会把我交给林乔叔叔吧？这个你就想多了，你妈就算把我卖了也不会把你送出去的。现在呢就只有两个可能，一呢，他跟林乔在一起，你们一家三口大团圆；第二个呢，就是你妈和你远走高飞，让林乔再也找不着你。嗯，那哪种可能性大呢？嗯，这个嘛，就选择相信你妈就行了啊。别听了，走吧。妈，妈。我想回家。走，我们回家。苏总，我明天过来接燕朗。我不知道那个报告到底出了什么问题，我也不指望你同意再做一次检测。但是我告诉你，我离不开燕朗，燕朗也离不开我。林乔，你刚才去哪儿了？我刚才看你们在谈事情，怕你们不方便，我就先下来了。现在怎么样啊？严嵩，他不接受这份报告。那报告会不会有错？怎么会有错呢？我是医生，我相信科学，这种鉴定报告是不会出错的。那严嵩不同意也没有用，是吗？喂，张望，现在去咖啡厅。哎，小鬼今天受的打击可不小啊。宋宋，我受的打击也不小啊。我说你这保密工作做得可以啊。行了，你别拿我开玩笑了，我都说了多少遍了，严朗跟林乔半毛钱关系都没有。这鉴定结果都出来了，你还死鸭子嘴硬。我哪知道那个结果怎么回事啊？但是这点我是可以肯定的，严朗的爸爸不是林乔。哎，这样的结果也还可以，至少两个男人呢会离开一个，秦墨也没有理由再去纠缠你了。行，那你就踏踏实实的和那个林乔在一起吧。我不会跟林乔在一起，秦墨也不可能。那这个结果可就更戏剧化了，一份鉴定结果赶走了两个男人，弄不好还弄丢了严朗。严嵩同学，你怎么想？二姐，你饶了我吧，我现在什么都不想想。你这是逃避。行了，听我的，施展你的魅力，踢走苏琪，来个家庭大团圆，皆大欢喜。什么家庭大团圆？我都说了，他俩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哎呀，行了，不想那么多了。我现在不能让我的情绪影响严朗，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我都必须让他开开心心的长大。简直是个办法。把颜良养大，然后让他给你介绍个男朋友。我
怎么认识你这么个奇葩呀？二货。程旺，这边。不好意思，啊，你们久等了。我也刚到没多久，不要客气。哎，不用了，我们谈正事吧。程旺，你赶紧看看这个，大概情况你也了解。我现在有多大的几率可以要回严朗？从 DNA 来看的话，严朗确实是你的亲生儿子。而严嵩隐瞒这个事实，自己带着孩子，从这点来说的话，你是有资格对他进行民事诉讼的。啊，另外，从经济和受教育各方面来考虑的话，如果你打官司，我想法官也应该会把孩子判给条件优越的你。那也就是说，我只要是通过法律的手段，我就一定会要回我的儿子，对不对？确实是这样的。只不过，什么？林乔啊，你求子心切，我特别能理解。可你有考虑过他们孩子母亲的感受吗？毕竟他们母子一直相依为命，而且严嵩还是我们大家的好朋友。你这样，这件事我已经决定了。行，既然你已经决定了，我回去尽快帮你拟一份诉状，把严嵩告上法庭，好让全世界人都知道严朗是你的孩子，而且你还要把他从母亲身上抢回来，是吧？张望，林乔不是这个意思。行了行了，我只是个律师，拿钱干活，我没必要知道他什么意思。林乔，就这么办了啊。林医生，有时间聊一聊吗？我们好像没有什么共同语言呢。是关于严朗的。苏琪，你先站这儿等我。既然你已经知道鉴定结果了，我要如果是你的话，我会自动消失的。林医生，我希望你可以慎重的考虑一下严朗的事情。这件事情不用你操心，我是孩子的亲生父亲，我自然有我自己的打算。你都马上要结婚了，是不是不应该在这个时候拆散严嵩和严朗的？你好像没有资格跟我说这些。是，孩子是你的，但是也是严嵩的。那既然你知道严朗是我和严嵩的，就请你不要再插手这件事情，好吗？那你有没有尝试过从父亲的角度去考虑一下这件事情？我就是以一个亲生父亲的角度考虑这件事情，所以才会让严朗必须要回到我的身边。我可以给他最好的，而我给他的，严嵩却给不了。小朋友需要妈妈，这个你也给不了。你有没有考虑过严嵩的感受？严嵩一个人这么多年把孩子带大，这段时间你在哪儿，你会不会觉得这么做有点自私啊？不管怎么样，我还是希望你可以好好的考虑清楚。刚才那个人是谁啊？哦，一个很无聊的人，说是严嵩的丈夫，严朗的爸爸。那会不会是真的？
我是说，说不定他跟严嵩真的有一段过去呢。怎么可能呢？行了，上车吧。严朗，吃饭了。咦，人呢？严朗，玉玉，你看见严朗了吗？没有啊，他没在屋吗？没有啊，不知道什么时候跑出去了。跑出去了？这孩子不会想不开吧？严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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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一个人跑这儿来了？哭什么呀？啊！妈妈，我害怕，不要走。谁说我要走了？把我带走，严朗，听我说啊，谁都不能把严朗从妈妈身边夺走。妈妈会一直陪着你的，直到你长大，好不好？是我算数？当然算数了。别哭了啊，别哭了。哪儿了？你在哪儿找着他的？他怎么了？没怎么。宋总，那严朗他，我要不要去哄哄他？不用，一会儿就好了。宋总，那你打算怎么办啊？我也不知道。你说这检测报告有问题，可是不管怎么样，这个结果都会让林乔不依不饶的。哎，我知道，我都要烦死了。宋宋，你看着我。干嘛？你不觉得奇怪吗？什么奇怪？按理说这个检测报告应该不会有问题的，可是我也相信你的话，你说林乔不是严朗的爸爸。可是这个结果呢？这怎么解释？你说，会不会是苏琪这个黄鼠狼在中间捣鬼？苏琪？不会是他。他最不希望林乔跟严朗有关系了。现在出这样的结果，肯定不是他干的。高子，你干嘛去啊？去检测医院啊！只有那个医生才知道到底发生什么了。二姐，天都黑了，医生都下班了，又缺得明天。哎呀，下什么班嘛？人家不回家吃饭呀？行了，吃饭吧。哟，是苏琪小姐，里面请，里面请。哼，胡闹，简直是胡闹！真是的，林叔叔，什么事儿让您发这么大火啊？苏琪，你看看，你看看这些娱乐记者，听到一点点风吹草动就在那胡扯。先喝点水。林叔叔，这些八卦新闻啊，你也别太当回事儿，他们都一样的捕风捉影，您何必挂在心上呢？哎呀，这个林乔啊，现在是越来越不像话了。我早就警告过他，不要和严嵩这种女人扯上任何关系。现在倒好，还真打算把这个来路不明的孩子带到我们林家。我绝对不会同意的，不会同意的。林叔叔，您喝点水消消气吧，别气坏了身体。林乔啊，能有你一半懂事，
我该多省心呢。叔叔，其实林乔挺听话的，可能这个事儿他还没有想好吧。这个混账东西，我是绝对不会让这个孩子进我们林家大门的。你觉得还有什么事比现在结果更糟吗？算了算了，你把手上资料都毁掉吧，剩下的事交给我来办。还有，你们别再多事给我惹出麻烦了，知道了吗？睡着，我来就是想跟你说，严朗是我的儿子，我们已经做过 DNA 检测了，就是想通知你一下，我准备过一段时间把他接回家，亲自照顾他。我再说一遍，像这种来路不明的孩子，我是绝对不会让他进我们林家大门的。什么叫做来路不明啊？他姓林，他是我的儿子，也是你的孙子。他隐瞒就瞒了这么多年，现在知道你和苏琪要结婚了，他冒出来了。什么叫做突然冒出来了，爸？哎呀，你知不知道啊？要是没有严嵩破坏你跟苏琪的关系，你们俩的事也不会一拖再拖，拖了这么多年呢。像这种心术不正的女人养的儿子，将来也不会是什么好东西。爸，您为什么老是严嵩严嵩严嵩？这跟人严嵩有什么关系啊？不管你怎么说啊，我说的话就摆在这儿。你要是把这个来路不明的孩子接回家，可就别怪我翻脸不认人。爸，既然您这么说的话，那我明确的跟您讲，严朗是我的儿子，我一定会把他接回家的。如果你要坚持，别说那个孩子，就是你这亲生儿子，我也只当自己从来没有养过。好，这是您说的。张医师，这是林乔的头发，我真的麻烦您再帮我做一次检测吧。这事林先生知道吗？张医师，事后我会感谢你的。苏小姐，我很想帮你，但是这件事情我真的帮不到你。 DNA 的鉴定涉及很多隐私，除非当事人提出，不然我不可以随便再做一次。张医师，你开个价，我不会还价的。请您尊重我的职业。苏小姐，我当您今天没来过，您回吧。怎么来了？我就说吧，这报告肯定有问题。月月，我不想去了，咱们还是回去吧。凭什么呀？要真敢是他在背后捣的鬼，我们让他身败名裂。就算跟他有关系，你觉得他们会告诉我们吗？而且我觉得他也没必要这么做。我很清楚严朗不是林乔的孩子，所以这个报告对我来说一点意义都没有。回去吧。不行，这次不能再让他得逞，跟我走。林乔，你来这儿干嘛？我在这附近办事儿。你来这儿干嘛？你是不是去检测中心找张医生了？我没有啊。我现在明确的告诉你，严朗就是我的儿子，这个事实是不会改变的。
小姐，您找我有什么事吗？我想问一下关于检测报告的事情。我觉得那个报告有问题。报告怎么会有问题呢？DNA 的检测是一种科学的论证，已经是千锤百炼的技术。报告的本身是不会有问题的，你说对吗，张医生？是的，不会有问题的。我们是按流程做检测的，所以你们应该相信这份报告。如果你们对结论确实有疑问，那么经双方一致同意以后，我们可以再做一次。好啊，那就再做一次。我不同意。既然结果已经出来了，没有必要再做一次。真有问题。林先生，有什么事坐下说吧。啊，不用了。我就是想问您个问题，苏小姐是不是有来找过你？我是有职业操守和作证底线的，你放心吧。好，那就不打扰了，谢谢。厉先生，我们学校的设施都是一流的，小学阶段就是双语教育，有三分之一的老师是外教，从一开始就与国外的教育接轨。我们学校有一半的学生在高中阶段就被国外的高中录取。我现在最想知道的就是我的儿子跟哪些孩子在一起上课。我们学校的学生许多都是来自在中国工作的外国人的孩子、外交官的孩子，还有就是本地的一些家庭比较富裕的孩子。一会儿我的助理会过来办入学的手续，您跟我的助理交接一下就可以。好的，林先生，您放心吧，我们一定会教好您的儿子的。一定要确保我的儿子在最好的班级、最好的老师。一定，一定。谢谢。齐墨，林生。你是来找严嵩的，你准备怎么处理你跟严嵩的关系？就这样把严朗直接从严嵩身边抢走？这好像跟你没关系吧，林医生。我不知道你们之间发生了什么事情，我只知道我喜欢严嵩，我会用尽一切办法去保护好他，包括他的孩子。先管好你自己再说吧。怎么，不敢跟我一块进去吗？我不想在严嵩的面前跟你发生争执，让他为难。哎，林乔。你是来找宋宋的，还是来找严朗的？关于严朗的事情，我没什么可谈的。我今天来，就是要给严朗办转学的。转学？对，我找了一家私立学校，我今天过来就是征求一下你的意见。只要你点头，马上就转学。严朗现在的学校很好，不需要转学。私立学校是哪一家呀？就是城郊那所最大的私立学校。城郊那所，宋宋，你不知道吧？那所何止是私立，是贵族学校。哎呀，林乔，你可真舍得呀！严朗是我的儿子，我自然会让他上最好的学校，受最好的教育。那所私立学校，他会有更好的教育设施和设备。要不以后他怎么出人头地啊？谢谢你的关心，我只希望严朗平安健康的长大。我不需要他出人头地。你怎么这么固执呢，宋宋？从今天开始，
我就会派人接送严朗上下学的。你为什么要来打扰我们的生活？今天那一大堆记者还不够啊？严朗，哎，齐木叔叔，怎么今天不用上学呢？因为今天我们家楼下有很多记者来采访我妈妈。那然后呢？然后妈妈偷偷的把我带到这里来了，然后还给我请了一天假。那你妈妈没事吧？没事儿，有我在呢。乖，那今天就我陪你吧。你们几个都到了啊！告诉你们，你们绝对不会相信，林乔也来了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！大家准备一下。好。说什么？记者去你们家了？一大堆人堵在我家门口，都把严朗吓到了。啊，你不知道吧？不过现在呢，这些记者正赶往上海参加林乔先生的新闻发布会。我什么时候要开什么新闻发布会啊？不这样说，我们连门都出不了。嗯，那些记者怎么知道你们家地址的？谁说的？我们肯定是不会说的。那你要是没说的话，那就只有……难道是苏琪？林先生。林先生，你们怎么进来了？林先生，你和严肃小姐到底什么时候结婚啊？那孩子是不是您的？你说一下。不要拍，林先生，快出去！小朋友，你叫严朗吗？别拍了，不要拍了。那孩子是你的吗？林先生，谁让你们拍的？出去！林先生，你告诉我，林先生，别拍了！我跟你说，别拍了！你干嘛呀？出去！你为什么打我相机？出去！出去！你为什么打我相机？出去！干什么呀？别拍了！你怎么这么对一个小孩子嘛？和林乔是什么关系、啊、我没什么可说的，你们赶紧走行吗？跟我们解释一下好吗？没什么可解释的。啊，严朗，怎么样，陈景浩？你说你为什么要打我相机啊？严朗，你有什么话不能好好说吗？严朗。出什么事啊？严朗，你有没有受伤？没事吧？没事。没事就好了。你看到了吗？你满意了吗？你可以走了吗？受伤啊？告诉我，伤到没有？没有。吓死我了！你，快，谢谢叔叔。谢谢秦梦叔叔。不用客气。你怎么了？没事吧？没事。吓死我了！幸好没出什么大事儿。一直在呢，我会陪着你的。那齐墨叔叔也会在吗？嗯，会在。你不会赶他走吧？不会的，放心吧。嗯，齐墨叔叔在我就放心。睡吧啊，我们都在。没事，是皮外伤。今天晚上我就留在这里守着吧，你跟严朗好好的休息，你们也累了。哦，不用了，林乔刚才打电话说已经跟记者打过招呼了，不会有人打扰我们了。哦，我走了。
严朗说他很害怕，他希望你能留下。不过只能委屈你睡沙发，你看。没问题。那我去帮你拿被子。严嵩，谢谢。谢谢你救了严朗。小王，你就按照我刚才跟你说的那些办就行了。你确定要这么做？对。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。我发现你小子有时候做事真的挺绝的。行了，你就别管了，先回去吧。我走了啊。啊。上车吧。我问你，是不是你把严嵩的地址告诉媒体的？不是我。真的？我都说了，我没必要骗你嘛。最好不是你。林乔，今天的事情好吓人啊！不过还好事情解决了，现在严朗也安全了。这些都是暂时的，只要他是我林乔的孩子，就会受到别人的关注，所以我准备把他接回来，好好的保护他。我看严嵩应该不会那么容易答应的吧。我找了张望，让他用法律的途径帮我要回我的孩子。来了来了，苏琪，找我什么事儿？你知不知道林乔打算用法律的手段把严朗给夺回去？他怎么可以这么做？他已经找过律师了，而且律师帮他分析过，只要他凭着那份亲子鉴定报告，还有他们林家家业的背景，如果你要去打这场官司，一点胜算都没有。你赶紧收拾一下离开吧。为什么？别问那么多了，你就带着孩子赶紧暂时离开。可是什么？难道你还舍不得林乔？怎么可能？他现在要抢我儿子。宋宋，我这儿有些钱，这就当做是林乔给严朗的赡养费吧。你赶紧拿着他离开吧。我不信啊。别说你不要，你是愿意欠我一个人情，还是愿意看着你的儿子被林乔抢走？苏琪，谢谢你，我不需要你的钱，我也不会让林乔把我儿子抢走的。总之，我也不全为了你吧，你赶紧拿着他离开吧。谢谢，给我。妈，我要去哪里呀？我们先离开这儿，走，上车。
上车。算了，已经上过一次当了，不上。你这是去哪儿啊？回事务所啊，不能跟你比啊。你这种人不工作就有钱，我们不工作会被饿死的。你整天都在哭穷，你是不是去找严嵩啊？不用找了，他已经走了。走了？苏琪，别告诉你不知道啊。他走的时候，我看见你在他们家门口，是不是你把他吓走了？你告诉林强了？当然了，我是职业律师，一定会把委托人的事儿办好的。那林强呢？追去了。我也不知道，进去看看再说吧。哎，怎么样？怎么样了？公安局怎么说啊？公安局那边没有我的任何资料，看来要找回我的身份好像有点难度。哎呦，找不到找不到呗，一切重新开始不挺好的吗？只能这样了。我说，小木木，你快告诉人家，你每天挂在嘴上的那个女人到底叫什么呀？人家好想知道。我跟你说了，你也不认识。你就不说是吧？好，我们的友谊快结束了。放过我吧，宋总。你说的我好像要害你一样，我有那么可怕吗？那你干嘛跟我们纠缠不清啊？严朗对你有那么重要吗？我只是想给严朗一个更好的生活环境，这样有错吗？对于严朗来说，最好的生活环境是跟我在一起。我跟你说不通，走，跟我回去。我不走，你没有权利阻止我们。好啊，我不阻止你。你现在要去哪儿，我就带你去，可以吗？你要干什么呀？你能不能回去跟苏琪结婚，好好的生活？你这样跟我们纠缠不清，对你不好，对苏琪不好，对我跟严朗也不好。只要让严朗跟着我，我是不会亏待你的。你怎么不亏待我？把严朗抢走，跟苏琪结婚，像几年前一样远走高飞，彻底消失，还是背着苏琪关心我？可是我从来没有想要伤害你。你把严朗抢走，不是伤害我吗？你过去做的一切不是伤害我吗？你的生活里就只有你自己，从来不考虑别人，你不觉得这很过分吗？我只是想要回严朗。我不会把严朗给你。那我问你，你到底有没有喜欢过我？这对你重要吗？很重要。有什么重要的？可以改变已经发生的事情吗？我用了那么久来忘记过去，你用一周的时间把我的生活全都毁了。我仿佛回到了几年前，你就一点同情心都没有。林乔，只要我们俩见面，就会有没完没了的麻烦和痛苦。托你回去吧，去找苏琪好吗？严朗，我爱齐木叔叔啊。严朗，你别着急啊，慢慢说，怎么了？林强叔叔不让我和妈妈走，我快来火车站。行，我马上过去。好的。宋总，我林强不是那种不负责任的人。你负过什么责任？你想怎么负责任？你现在最应该负责任的是你自己。
是你自己的感情，是你跟苏琪的感情。你跟我回去，我们大家一起商量，我向你保证，你一定不会失去严朗。不行。那你要如果介意我和苏琪的事情，我跟他的事情可以往后拖啊。林强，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苏琪，正好你来了，你帮我劝劝他们，他要带杨朗走。你为什么不让他走？你还想和严嵩纠缠不清吗？这么多年发生的事够了吧？你到底要怎么样才能在我身边好好待着？我为你做了那么多，你连一点感受都没有吗？我只想要回严朗。严朗，严朗只是你的借口吧？你只是想永远的和他保持这种联系，这样你就可以随时的找到他，你随时可以见到他。为了他，你可以推迟婚期；为了他，你可以不顾我的任何感受。这孩子是我的，检测报告已经……你瞧，这个报告是假的。这个孩子不是你的。你说什么？你在说什么？说什么？你刚才？林强，我看得出来，你不只是想要孩子，你是还是想和严嵩保持这种牵挂。我知道你心里放不下。但你口口声声说要跟我结婚，跟我好好的在一起，你让我怎么相信你？我爱你，我要的并不多，我只想要一个完整的你。我只想我们再在一起的时候能好好的。严嵩要走，你就让他走吧。我们好好的在一起，孩子将来我们也会有的。好吗？你到底做了什么，苏琪？啊？是我找人换了 DNA 样本。是不是现在很开心？你想得到的，你都得到了。严朗，秦牧师我终于来了。你妈妈呢？我妈在那边呢。妈，严嵩，我们走吧。你们要去哪儿？哪儿也不去。我们回家。莫叔叔，你能送我们回家吗？没问题。那麻烦你了。